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博乐头条。2024年5月1日，热点新闻。数千名工人集会庆劳动节，呼吁提高工资。本年度的劳动节，数千名工人汇聚在马尼拉 Pinovo 街头，高呼提高工资的口号，呼吁工人获得生活工资的权益。菲律宾警方逮捕越南非法医生竟开错药物。菲律宾国家调查局 NY 反有组织和跨国犯罪部门最近在帕赛市展开了一次行动，逮捕了一名非法行医的越南公民。据国调局官员称，这名越南公民被确认为 Tran Kino Yen。他被指控未持有菲律宾专业监管委员会执照向患者开药。菲律宾外交部就中国留学生话题进行回应。菲律宾外交部 DFA 副部长多明戈 Jesus Domingo 于当地时间4月30日召开记者会，就近期有关中国公民签证问题的话题作出回应。对于近期有关卡加延省中国留学生的议题，多明戈副部长表示，菲律宾在国际教育领域取得了许多成功，但必须承认这是一件不幸的事件。他指出，大多数外国留学生是持9A 签证入境后再转为学生签证，因此有关留学生的数据主要由移民局掌握，外交部需要与他们核实。菲律宾外交部，中国公民电子签证恢复时间尚不明确。菲律宾外交部 DFA 副部长多明戈 Jesus Domingo 于当地时间4月30日举行记者会，就中国公民签证问题进行了讨论。多明戈副部长指出，去年菲律宾政府曾对中国公民开放了电子签证措施，尽管是运行成功，但由于支付问题不得不暂停。他强调，电子签证仍然是政府的重点。然而，副部长并未透露何时会恢复电子签证，详细细节仍然不明确。菲律宾签证难上加难，告别假银行证明和假银行流水时代。菲律宾外交部 DFA 副部长多明戈 Jesus Domingo 在当地时间4月30日举行的记者会上，就中国公民签证问题进行了回应。记者就中国公民签证申请中可能出现的困难向多明戈副部长提问，询问菲方是否采取措施提高签证处理能力。多明戈副部长表示，菲律宾大使馆在疫情前已经处理了大约150万个签证申请，这证明了他们的处理能力。他补充说，菲律宾一直在努力增强处理能力，但如果申请者能够提供符合要求的文件，且不使用中介或伪造文件，将有助于减轻签证处理的负担。以上就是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